这个雨啊，从昨天下午下到今天下午一直没有停，就这会儿雨感觉比较小，咱们出来钓会儿鱼。这个棚子感觉还可以哦，一会儿下大，咱们可以蹲在棚子下面躲躲雨，就蹲这个位置钓了。咱们贴前方，竹竿前面打一点点底窝，等上1个小时，咱们过来钓钓看，看看这个地方咱们能不能钓得到鱼。1个小时不见不散。幸亏这个船上还有个棚子，让咱们躲躲雨。你看看又下大了，这个船上连个插伞的地方都没有。把玉米一掐2半，一个钩上挂1半。挂好玉米，看看咱窝点里边发没发窝，里边的鱼情怎么样？有动作，中！哎呦，没打住！哎呦，是撑线，搞上来一个鱼鳞。看来已经发窝了，在窝点里边应该是有鱼。这次玉米豆啊，咱们给它挂大一点，一个钩上给它挂1颗。看看这一根，咱们能不能给它搞上来？顶标中！哇塞，来了！哎呦，这条不小，我的乖乖，这一条大，我的猴嘞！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！哎呦，千万别起线！哇塞，哇塞，起来，起来！抄网，抄网，赶紧把抄网拿出来！哎呦，抄起来了，稳了稳了，这条鱼是跑不掉了。我的猴嘞，这条鱼战斗力太强了，比我都厉害。别蹦，别蹦，咱们先别管鱼了，先补一点点窝子。我的猴嘞，把我给累坏了。走你！来，咱们看看这条鱼有多大。我的猴嘞！哎呦！ OK， 看看这条鱼大，咦，别蹦别蹦，哎呦，它也想跑嘞，直接扣住它的嘴。和我的鞋比一比啊，我这个鞋是43的，43的大脚丫子，看看还不到它1半呢。这条鱼是牛了，没给咱切线算是万幸。这条鱼啊是个公鱼，最起码5斤往上，要是母鱼啊更大。